现在准备用人工往前推一下。哎呀，这个太难了，这个。大家好，下雨天又来了一车拖拉机，现在就剩前面这2台中拖没有卸了，这2台不太好卸啊。我们看一下，比较滑一点，因为我们这今天下这个大雨。我们看一下它这个装车距离，2个车都是紧贴着这个车帮，然后这个车和车中间也都是紧挨着。现在这位司机师傅准备上去卸车，看这位板车师傅，他带的有这个垫块，还有2个小铁板，可以做一个缓冲。我们看一下这2台中拖，都是这个4驱车 MC504-3，也都是这个国4车型，也不需要烧酵素，也没有这个后处理器。这位板车司机对这个档位不太熟练，摸摸这个倒退档。看这位司机挂上档他不走，不会这个操作，还是没挂上这个档位。这次应该挂上倒档了，再挂这个高低档。高低档挂上没？挂高低档，挂那个啊。刚才还是这个档位没挂上去，现在慢慢的往后移动。这个车都是紧贴着这个车帮，一定要慢一点。然后这个2个车也是靠得非常近。今天我们那个专业的卸车师傅不在家，也没办法，只能让这位板车司机自己卸了。确实是不太好卸，要照顾一下旁边那个车。这个板车上面也都是这个雨水，现在也正在下这个小雨，也比较滑，一定要慢一点，安全第一，慢慢的来。现在2个车有点别近，需要挪动一下旁边这个车。确实是2个车太近了。哎呀，这个轮胎和轮胎都有紧挨着。现在挪动一下旁边这一台。哎，看到没有？它旁边一挪动，然后旁边这个车都有点动，一块往前带了。看见没有？2个车靠得太近了，这是非常危险的这个。现在准备用人工往前推一下。哎呀，这个太难了，这个。打到再打。用这个人工推，感觉比这个用人开比较安全一点。好了，那边终于挪好了，现在重新开始卸车。看看这位板车司机开这个拖拉机，他这个技术怎么样？这一定要慢一点。哎呀！好了，终于下这个第一道坡了。它这个前轮
这前轮太可边了，现在需要往前调一下。现在这个雨看来是越下越大，再往前走一点，调整一下这个位置。这次就可以直接往后倒了。一会儿还要过一下我们这个卸车台。我们这个卸车台比这个板车的高度也要高一点，拱一下这个卸车台。太沉了，这一个500-600斤，有那个桥杠。这在啥边？来，哎呀！走，下走了。哎，我摸哪走吧。走，走，下走了。好，咱不能爬那个火车。走，好，下吧。好了，这个卸车台弄好了，然后后面再垫2块这个木块。看一下这个卸车台好下不好下。再往前领一把，走正。看这个拖拉机，它这个爬坡能力和这个下坡能力都是可以的。好了，这个 MC504也顺利下车。现在开始卸这个第2台，也是这个 MC504。这个下雨天卸车，就是确实比较麻烦。现在这个雨越下越大，这个板子上面都是这个雨水，是比较滑，然后这个轮胎也都是个水。先倒倒，再往前走走，再往这边领领。好，再往前走一点。看这位板车司机，他这个技术还是可以的。现在还想再往里走一点，现在这个距离都已经差不多了。好，过来照这样就比较安全了。好，现在开始下这个台阶了。这还是比较稳当的这个。最后再过一下我们这个卸车台，看看，也是完全没有问题。好了，最后一台也安全下车，感谢大家的关注，我是龙鸟卫，喜欢的话点个赞支持一下。